大家。有网友留言给我啊，建议出一期讲讲怎么写 teaching statement 和 diversity statement。相比于 research statement， 对于第一次上 market 的人来说，这两个感觉是知识盲区。今天我们就先来讨论一下申请 research position 要求的 teaching statement。 这一类学校呢，因为主要是要求你去做 research 的嘛，所以对 teaching 的要求其实不是很高，一般呢就只要求一页的，还是相当好写的。第一段呢，我一般会写自己曾经有哪些方面的经验，来了以后呢，我就可以教哪些具体的课。这里我会去申请的这个系看一看它有一些什么课啊，现在就在教一些什么课。哎，我觉得这个好像跟我的背景挺搭的，我就说，哎，我就可以教这个。比如呢，我申请的是一个生理系，这个系呢现在就有一门课叫细胞生理学，我觉得诶这门课正好跟我的背景很搭嘛，我就直接会在第一段写上，我就有相关的生理方面的教学经验啊，我来了以后就可以上这个630号细胞生理学这门课。如果我申请的是 BME 呢，这边呢又 offer 一个 BME 在什么什么什么里面的650号课，我就说我来了以后马上就可以教这650号课，因为我就有相关的经验，诸如此类吧。大家最好就弄得具体一些，因为如果只是泛泛而谈说我可以教生理啊，我可以教生化，看申请材料的 search committee 的老师呢，他就等于还要从你的申请材料里面看，然后他要想象帮你放在哪门课。但是你如果稍微做一下功课，自己挑出两门课，600号650号630号课，那这个老师一看，哎，你本来就想教650号，再结合你的背景下面的内容再想象一下，哎，你确实可以，这样是不是就给他也感觉更水到渠成吧。下面我会分为两大部分，第一部分就是自己的 teaching experience， 会分几段的讲一讲自己在各个方面的经验。这个如果大家真的教过某门课啊，做过哪门课的 director 啊，或者有些同学有一些夜校的教授经验，那这就非常非常好嘛，就直接写就好了。但是我想是不是大部分的同学就跟我一样，其实没有什么教课经验，在第一次找教职的时候啊。但是呢，我们一般也都有一些做 teaching assistant 做 TA 的经验嘛，那我就会把做 TA 的经验写在第一段，因为这个就是我们最直接的教学经验嘛。这里呢我就会写比较具体，因为你一旦到细节呢，大家就很容易理解你到底做了些什么工作嘛。像我呢，就说我当时呢做过两门本科生课的 teaching assistant 嘛，每一个呢都是要教120个学生啊，然后一整个 semester 啊，每一周有多少个课时啊，工作内容具体包括哪些呢？一般我们做 TA 都不需要出作业嘛，这都老师的活嘛，但是是不是我们需要批作业是吧，批卷子，加起来一共有多少个小时，我们是不是要负责 office hour， 那一周又有多少个，每一个 office hour 呢又有多少学生，是不是要负责 review session， 就是诸如此类。我还有一门课呢，因为是本科生分成几个小组嘛，做 research project， 就可以具体讲一下是怎么帮助他们完成这一个 project 呀，从 design 到最后的 presentation 是吧。而且最后呢，因为这几个小组还进行了一些 competition 嘛，如果自己负责的小组还赢了某些 award 也可以讲一下。因为我的 teaching experience 真的比较有限，所以我下面两段呢还讲了一下我作为 PhD 学生和博后的时候呢，辅导本科生、其他 PhD 学生和比较 junior 博后的过程嘛，我觉得这个也算是广义来说 teaching 的一部分嘛。还有呢，我还讲了一下自己在会议上做 presentation 的经验，因为我感觉哈，就我个人的感觉啊，我觉得做 presentation 它其实和你教学生一门课是有非常类似的过程的。你先是单方面的向大家输出一些信息，然后最后呢再有一些双向的交流，观众在问你问题嘛，然后你再给予解答是吧，大概是一个类似的过程吧。所以呢我会大概讲讲自己在 presentation 中体会到的一些感受，比如说我觉得呢如何抓住听众的注意力很重要嘛，那怎样抓住听众的注意力是吧。如果大家有一些比较个人的比较特别的经历啊，也应该写出来。像现在呢，如果我再写，我就会讲我还做了这个 YouTube channel 嘛，不同于传统的 teaching 吧，但是肯定也是另一种形式的 education 嘛。我觉得是越讲到个人的一些心得，你越具体越有个人的一些想法吧，
越容易把自己和其他的 candidate 呢 differentiate 出来。其实我觉得 teaching statement 如果你能做到加分当然是最好嘛，包括 diversity statement 吧，但是如果没有特别闪光的点也尽量做到不失分吧，这个就是我们的目标。第二大段呢是 teaching philosophy， 其实就是教育理念嘛，就讲一讲自己对于教育有些什么心得和态度吧。感觉就有点像以前国内的高考作文那样子啊，就比如说你的眼中的教育，你应该以什么样的态度啊，达到什么样的目的啊，什么样的方式进行啊，其实就是一个议论文了、啊，你就自己就自由发挥，然后比如说就像以前写高考作文一样，就提前写好一个模板，就是把它写好就可以了。这本来就是啊，又不是当场作文。对啊，对啊，对啊，本来就是大家、对吧？自己可以事先准备的嘛。就我觉得需要讲的稍微再具体一些，你这样特别的空洞，大家还是不知道在讲什么。我觉得就是像，因为以前你写自己的 experience 是等于说是一个叙事、一个叙述文嘛，就是说你是把自己以前做过的事情就是叙述出来嘛。但这个 philosophy 就等于是一个议论文，就是说你有什么样的观点啊？就比如说你是想通过这个教育让你的学生成为一个独立的 PI 呢，让他们学到自己人生的意义吗？职业的就是这个目的是什么样的？就说你得有一些就是论点论据，就是跟国内写高考作文是一样的。我是觉得也不用拔得这么高，比如说还要把学生们教育成什么样的，还独立 PI、因为很多时候呢我们被招去教的课都是本科生的课嘛、那本科生并不需要非要以学术为目标嘛、我们并不需要 influence 他到如此的地步，对吧、但是就是比如你有什么经验、你觉得应该如何引导学生，像我具体就讲了，比如说如果在教学的过程中我觉得自己呢带着 passion， 这样相对的感染力会比较强嘛，让大家容易呢投入进来。如果是一种相对比较被动的教学方式啊，我也自己比较 lay back， 可能大家也没有那么投入吧。我写的这个 philosophy 没有摄影师讲的那么拔高了，我相对还比较具体，在这个课堂里面哈，最后再用一小段总结个一两句话就好了。所以呢，最后总结一下 ，teaching statement 一共分成四个部分。第一段开头讲一下自己有哪方面的经历，来了以后马上就可以教哪两门具体的课，最好给两个例子吧。第二段呢是 teaching experience， 你有哪些 teaching 的经验，这是一个记叙文。第三段议论文，你的教育理念。第四段两句话总结。没事。是不是跟高考作文非常的类似呢？相信看了这一个视频，大家全都可以下笔如有神了吧？祝大家好运！这一期我们就录到这里吧，下一期再讲如何写 diversity statement。大家有什么问题一定要留言给我啊！不要忘了订阅以及点赞啊！那我们就下次再见啦。